心多一点，烦恼压力少一点，健康有机再多一点，职场甘苦推开一点，生活资讯流行文化一次到位，上载咯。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好，10:09，欢迎回到第二小时的 Pop 最正点。经历了几乎是两个月的三级警戒哦，在明天7月13号开始，有部分的场馆户外或是在室内的这个馆区哦，可以做适度的开放哦。那很多人就是迫不及待想要到户外去了哈，也有很多人就是想要到美术馆、展览馆去看展哈。不过线上预约哈，大家要记得人流控管哈，所以预约的方式会比较好控制人流。那等一下第二段回来，我们要连线给台北市立美术馆馆长王俊杰馆长哈。台北市立美术馆在近期有很多非常精彩的展出哦，包括像我们听众朋友就说他非常想去看这个盐田千村。好，那他这个个展非常非常的盛大，那刚好呢展出没多久就5月15号也就全台湾进入三级警戒了，所以在这个其中很多人没有办法去现场看，可是很多的美术馆呢做了线上的导览啊，那等一下也可以来了解一下，美术馆就在你的手机上哈，就在你的这个数位装置上面就可以去看。那当然呢，明天开始微解封，很多的美术馆、展览馆是可以做人流控制，做这个在实体的做参观的哦。那等一下回来我们就要连线给台北市立美术馆的馆长王俊杰馆长，来跟我们聊聊在疫情之下这个文艺的日常。那事实上从去年三月开始世界上大部分的博物馆跟美术馆都关上了门。那你看尤其像法国、意大利这些欧洲这个美术馆可以说是非常普遍的哦。国家他们也都关上了门哈，到今年的春天才陆陆续续的开门迎接观众。那从台湾呢，去年比较幸运，不过今年五月份开始很多的美术馆、展览馆也都必须要这个休馆哈。但是休馆是不休息的，很多的美术馆在线上可以让大家去看到它最新的展览啊，甚至是导览的方式。好，那去年呢，很多的这个世界级的博物馆、美术馆也开始做了一些因应。欧美的博物馆、美术馆在这个因应疫情的期间呢，也做了很多在线上面的这个尝试哦。那包括了说他们增加了数位服务。那40%的机构也让这个造访率有显著的成长，包括了影音资料库啊包括了线上的这个互动等等都花了很多很多的心思。那可能对于这一次的疫情当中，美术馆、展览馆也是一个加速数位化，让大家可以知道说美术馆博物馆它本来是讲究这个现场空间体验的场所，在数位化当中还可以做什么样的尝试那我们等一下回来呢，在第二段我们就要连线给台北市立美术馆的馆长王俊杰馆长，要来跟我们聊一聊在这一次北美馆线上导览有什么样子的特色。那明天开始微解封民众可以到北美馆去看哪一些精彩的展览那大家当然很关注这个盐田的这个展览，不过他现在很棒的消息就是他会延到10月份他的整个展览会延后到10月份。那原本今年下半年要做的展览可能很多都是要延到明年再展出了。那大家对于这个北美馆有什么样子的疑问或者是目前有什么样的展览，其实都可以上北美馆的这个脸书粉丝团，还有他们的 YouTube 上面有很多实体的导览影片非常非常的精彩。那我们等一下回来呢，就来访问台北市立美术馆的馆长王俊杰馆长，来聊聊宅在家也可以逛北美馆这个文艺产业因应疫情的转型做了什么样子的一个转型变化呢。我们稍微休息一下，马上回到节目当中哦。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
好，10:19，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刚刚上一段有跟大家稍微预告了一下，我们这一段要连线给台北市立美术馆的馆长王俊杰馆长。馆长在线上，馆长好。馆长听得到我吗？馆长现在听得到我吗？可以，可以哈。好，那馆长现在在线上，因为5月15号开始进入三级警戒之后哦，很多的这个场馆啊、美术馆哦，其实都不能够有实体的活动。那其实在这段期间呢，北美馆也做了很多很多的尝试哦，在线上导览等等。那馆长，你2月上任，5月就面临这个三级警戒哦，这个其实这个也是把你的专业展现出来，对不对？对，有点意料之外。意料之外哦。好，那北美馆原本的展览有哪一些？那你们在疫情期间做了什么样子的调整呢？对，因为我们在刚刚主持人讲的，在5月15号之前，其实大家当然很多人到北美馆是看盐田千春啊，那个战斗的灵魂这个展览，然后另外当然还有像包括二楼罗明德老师他的回顾展啊，然后三楼跟地下室就是有几位年轻的艺术家的个展，所以其实都非常的精彩。但是5月15号以后当然就是美术馆关门，所以大家突然间不能到美术馆看展览了，所以我们当然就是有很多很多的因应的措施这样子。嗯，好，那因应的措施，我知道你们的动作非常的快哦。这个馆长，你本身自己就是这个应该是新媒体传播系在北艺大的系主任嘛，对不对？对，新媒体艺术系。新媒体艺术系，所以对于北美馆马上要做线上的，做新媒体的，那你们当时的因应是怎么样开始处理呢？对，当然就是说，如果其实美术馆它当然有它的功能啊，就是说我们必须到现场去看那个所谓作品的原作，可是当你不能去的时候，我们就必须大量的仰赖网络数位的服务啊去建制。那其实北美馆如果大家有上我们的官网啊，或者是像FBIG， 其实大家可以关注到北美馆平常其实每一档展览都有蛮多的数位导览的建制啊，包括像这个语音作品的导览啊，然后每个展览艺术家的纪录片访谈啊，这个其实平常都有，只是说受到疫情的限制，我们当然就是会更强化这个数位网络的服务，所以包括刚主持人提到的盐田千春这个展览，我们在闭馆之后，我们大家就赶快的去用不到一个礼拜的时间啊，录制了一个我亲自线上导览的这个影片啊等等的。然后当然我们原来就有一个行动导览的 APP， 那也去强化了原来 APP 里面的很多的很多的功能。嗯，好，就是其实原本就有 APP， 但是因为在疫情期间大家没有办法到现场去实体看到，那在这个增加互动的方面哦，其实也在做滚动式的调整，对吗？对对对，是。好，那像盐田千春哦，这个在5月15号之前本来就有很多很多人很期待哦，要去看他的展览哦。那本来的展期是没有到10月份，那现在你们的展期是延到10月几号呢？对，我们特别跟艺术家还有日本东京森美术馆商量啊，就有没有可能延后，所以我们现在是延到10月17号。嗯，10月17号，所以从明天开始就可以大家就是线上预约到现场去了，对不对？那北美馆现在的这个人流管制是大概多少人的限制？对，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当期的展览全部都有延后啊，然后目前我们大概就是原则上我们是依照台北市政府他们的这个防疫规定啊，就是全部我们都改采线上预约的制度啊，就是你没有办法说，哎，我到现场来排队这样子啊，我为了避免群聚，然后所以观众必须要全部改采线上预约，然后我们每一个时段啊会开放大概130个观众，对，然后会有分上午跟下午，那当然譬如说
每两个小时我们会清洁消毒啊等等，这个都是按照规定。嗯，好，所以大家到这个美术馆去呢，如果你幸运的预约到的话呢，要把口罩戴好，要注意这个社交距离。那因为盐田千春是目前北美馆最夯的啦，然后它场地也很大，所以预约到盐田千春的话，其他的展区也都可以去看吗？对，没有错。所以其实我们会建议啊，就是说观众，如果你因为我们是分时段嘛，但是其实刚讲的100多人它是 for 全馆啊，所以当然我们不可能100多人全部挤在盐田千春的展间，所以我们有4个楼层，观众可以自己去判断。譬如说你如果早一点进来，你可以先去其他的楼层看展览，然后轮到你的时间，你再到盐田千春的那个排队的入口啊那里去依序进场。对，嗯，好，所以明天开始微解封，那包括了北美馆可以让大家线上预约，所以大家是线上预约，不要到现场去排队这个避免群聚的问题。好，那等一下这个馆长就要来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一次在这个盐田千春，因为如果你在这个疫情5月15号之前还没有机会到现场去看的话这个馆长可以稍稍跟我们讲一下这个要去欣赏展览作品时候有什么诀窍，因为很多人想说展览到底要从哪边看起呢？那馆长你的建议是什么？好的，盐田千春其实我们现在在很多网络上面很多人都已经分享了他们去看展览的照片大家都可以看到，譬如说整个空间都用红色的毛线去编织出来这种大型的装置的作品。那我觉得这次的展览最特别的就是因为盐田千春他非常擅长用媒材在空间里面创作，所以观众可以不用像平常我们在看展览的时候就是一个作品看一个作品，然后走到非常的近去看那个作品，而是先去感受空间装置对你的这种感受性然后去感受艺术家为什么要用这样的方式去做创作，然后你先从空间去感受，然后接着再去看它的细节然后当然我们现场也会有语音的导览等等的，所以观众可以先透过对于空间环境从大的角度先去感受了之后再去品味它每一个作品的细节。因为这个之前我们有看到一些讯息说本来我们到那个展览馆我们都可以戴耳机嘛，不过现在是不是耳机不能戴啊？对，现在好像这种所谓比较互动型的就是跟观众有互动型的我们可能就是暂时先取消。对，不过现场我们还是可以看到那个导览的介绍嘛，对不对？对，而且因为我们刚才有提到我们的这个行动导览的 APP 上面其实也都有跟展览相关的，不管是作品或者是它的一个内容的介绍。好，那这个盐田千春的展览在北美馆大家又可以一睹它的风采不过还是要提醒大家要线上去预约，那之前呢大家就可以先到这个北美馆的影片上面来看看馆长的导览。好，其实有的时候很多人想说去看展览要不要做功课啊，馆长你觉得呢？对，这是一个蛮好的问题其实我们现在在北美馆的大部分的展览我们都把它归类在我们所谓的叫当代艺术那它跟古典的艺术，譬如说我们去看什么蒙娜丽莎的微笑，就是说当然你如果去了解艺术家创作的历史当然很好，可是如果你不了解你看到这幅画你还是有自己的感动，但是当代艺术其实你当然也可以不做功课就跑来看，但是如果说你多了解艺术家他的创作的想法，你在看的时候你会更容易进入那个作品的概念之中。因为盐田千春他非常年轻他其实也不到50岁对对，也是当代艺术家当中非常受到瞩目，而且他的这个创作的媒材包括的具象或者是这种行动装置可以说都蛮大胆的。那等一下回来呢我们再请教这个北美馆的馆长王俊杰馆长这个关于美术馆现在的展览，不仅仅是盐田千春，还有其他很多很精彩的展览也都在北美馆要展开了那我们请馆长稍微休息一下，我们进一段广告马上再回到节目当中，谢谢。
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数位的 Pop 最正点。好，10:33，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我们现在线上连线的是北美馆的馆长王俊杰馆长，来跟我们聊聊在疫情期间，其实北美馆做了很多的因应。那明天开始为解封哦，大家要到北美馆去欣赏展览的话呢，要线上预约哈。这个其实很多的作品现场看跟线上看还是感觉不太一样，对吗，馆长？对，当然当然，因为我觉得在线上看，它其实只是看到一个平面的形象，但是如果你到了现场，其实你可以感受到那个空间的氛围啊，然后甚至于有些作品它可能是有声响啊等等的，所以那个感受力是蛮不一样的。嗯，好，那我们现在 APP 上面很多听众朋友都说这个非常想去看盐田千春的展览了哈，不过大家就是要预约，那可不可以请这个馆长那个简略的跟我们介绍一下盐田千春是什么样的一个艺术家，他怎么发迹的？那这一次的展览因为特别的盛大嘛，哈，大概花多久时间可以把整个展区做一个欣赏呢？好的。盐田千春其实大家在网络上应该都看到蛮多对他的介绍啊。那他其实主要他早期在日本的时候，他是学习油画，然后他很早的时候他就觉得好像对于油画这个媒材并不太能够完全的表达他真正想要表达的东西，所以他曾经到澳洲去游学，然后也参与了很多当代艺术的一些这些学习，然后他很早他就开始想到是不是有可能用绘画以外的媒材去做创作，那当然就有一种艺术的形式叫表演艺术或者是行为艺术啊，那这个部分是比较观念性的，那就非常的吸引他，所以他很早的时候他就到了欧洲啊，去追随他想要找的这个行为艺术的这些老师，那然后他慢慢的他就摆脱了这种以绘画为创作的这种主题，然后甚至于用他自己的身体甚至于用开发不同的媒材去做创作，那所以我们这次在北美馆看到这个展览，大概是他创作生涯20年以来啊的一个最大型的一个展览，然后展出大概超过100件的作品，然后我们都知道他的作品都跟死亡这个议题有关啊，主要是他自己的生命历程，因为他早年曾经得到这个癌症啊，然后所以他其实大概就是一直用他的艺术创作在处理他对于生命的看法，对于爱的看法，对于家族历史啊等等的，所以我们可以从他的作品里面感受到这种很强烈的一种个人情感的一种抒发，对。好，所以这个盐田千春的展览在北美馆会展到10月17号哦，大家线上预约可以到北美馆去欣赏。那当然呢，北美馆的这个展出除了盐田千春之外，还有很多精彩的，包括了现在也正在展出的花园王玉松的个展哈。那这个个展有什么这个馆长特别要跟我们介绍的地方吗？好的。刚才主持人提到啊，这个王玉松的个展是在北美馆的地下楼啊。那这个王玉松的个展蛮特别的，是因为他曾经得到台北美术奖的首奖，所以我们现在有个新的规定啊，就是得到首奖的他有机会可以在北美馆做他的个展，所以这个个展大概就是王玉松因为得到北美奖的首奖啊。然后这个展览其实蛮特别的，因为王玉松他是花莲人啊，然后我们知道花莲就是靠海嘛，那所以他对于海啊，对于这种大自然的历史非常有感情，然后他的大学时代是在台北艺术大学念书，那所以又靠近淡水啊，淡水河，所以他其实就对于这个所谓的靠近
海边啊，然后甚至于海边曾经居住过的人类的这种遗迹，然后他这次的展览又是在北美馆，又靠近圆山。我们知道圆山有一个圆山遗址啊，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贝种的一个遗址，所以他就把从他自己的生活、生命经验跟历史、地理、家族记忆这些关联啊，去把它连接起来，然后就到淡水河边去收集了很多垃圾啊，还有可能捡到一些可能不知道是多久以前的这个石头啊等等的，把它全部收集起来，然后呢做成大大小小不同的球啊，所以你就可以在现场看到有些很大的球是放在地板上，可是有些比较小颗的球它就让它在空中可以滑动啊，然后透过不同的展间那个球慢慢的滑动，所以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结合观念、视觉、空间跟他自己生命经验的一个作品。好，那在二楼的部分哦，二楼的展出也是很精彩，那二楼部分的展出我们请馆长来再为我们介绍一下。好，这次二楼其实也算是北美馆今年度的一个大型的展览啊，就是非常资深的卢明德老师啊，他的一个展览啊，题目叫大迁徙。那这个展览展到9月19号，那主要它也是一个卢明德老师的一个回顾展啊，从这个80年代初期，卢明德老师从日本留学回到台湾之后啊的一个创作生涯，到现在有不同的阶段。那我们知道卢明德老师他非常著名的作品，大概就是很实验性的装置，还有他也是台湾早期在新媒体艺术最早开始推动这个录像艺术创作的一位很重要的艺术家，所以整个作品的历程啊，大概整个二楼大家就可以看到卢明德老师的作品。然后他这一次也特别为这个个展啊做了一个很特别的一个半圆形球体的一个影像的全景的这个装置啊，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卢明德老师的作品。嗯，好，那在三楼的部分，三楼是集结了几位艺术家的共同的一个共展是吗？对，三楼的话是我们大概会为了培育年轻的艺术家，所以我们每年会征选艺术家的所谓个展啊的这个系列啊，那这一次是有四位啊，就包括陈建荣、廖奇宇、傅雅文跟郑先玉啊，就四位都非常非常有潜能，而且已经在艺术创作上面已经有蛮多经验的啊。那这个四档展览它展到8月8号，对，所以也欢迎大家来给这些年轻艺术家支持。是，好，北美馆的展出哦都非常的精彩，所以大家都可以上北美馆的脸书粉丝团哈、YouTube 或者是 IG 啊、那上面有很多很多的影像分享给大家。那因为馆长你2月接任了馆长的位置嘛哈。这个您从艺术家，然后这个教授，你自己也是策展人，好，到一个北美馆的馆长，其实这个，哎，这个做的事情不太一样，但是这个初衷都是一样的啦，哈。不过担任馆长之后，有改变你很大的生活吗？有，因为我以前在学校教书，大家知道学校教书大概就是，你的时间上，但就。跟上班族不一样，就是哎，你除了上课研究，你还有很多的时间可以自己做调配。可是担任馆长的话，当然因为馆务其实非常的繁忙啊，所以你大概就没有办法这样子时间这么自由，所以大概就是有点固定的得上班，然后整天从早到晚大概就是排满了会议啊，因为你跟不同的组。不同的专业人士，你要不同的会议，针对不同的计划要讨论，啊，要做出决定。所以，其实，那个工作的性质虽然都是跟艺术相关，不过，这个整个节奏上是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那这个王俊杰馆长，他事实上呢自己也是艺术家哈，然后跟北美馆的渊源是非常的深的哦。您的第一个大型的展览也是在北美馆展的嘛，对不对？对，1984年那时候，那时候的馆长是黄光南馆长哦。然后那个时候我在地下室做了我第一个个展啊，而且那个个展的名字蛮有趣的，13日羊肉小馒头。
对，主要它是一个用中国古代皇帝们吃过的菜去做成的一个现代食谱的一个展览。那它主要是在谈这个阶级欲望的这些问题，就是说，哎，以前皇帝，我们都看过这些清宫剧啊，就是皇帝每次吃饭不是要吃很多的菜，可是那个代表一种阶级的象征。那今天如果它变成了一个 cooking video， 就是哎，我可以把这个象征食谱带回家自己做，可是你也不可能变成皇帝啊，所以他大概是谈这个欲望、谈阶级等等的这个观念。是，好，所以这一次这个王俊杰馆长呢接任二月哦，接任了北美馆，我相信接下来会是很这个严峻的重责大任在馆长身上啊。不过接下来还有一些计划，对不对？北美馆接下来馆长的重责大任有几个方向，对吗？对，我大概知道主持人在讲什么。因为我们接下来啊，我们有非常大的扩建的计划啊。在七月的时候，北美馆会有一个典藏库房，新的典藏库房就在我们后方的停车场啊，会有一个典藏库房的扩建。然后呢，到了明年的时候呢，我们在隔壁的花博园区会有一个艺术新的台北艺术园区的一个第二个美术馆的扩建，这是会是一个非常特别的计划啊。它占美术馆的面积大概会占4.5万平方公尺，然后会是盖在地底下的一个美术馆啊，然后但是地上呢就还是保持它原来的一个花园、树林、公园的一个状态，所以会是一个台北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新的亮点。哇，这个很期待，因为看到这个讯息之后我们都非常期待，尤其我们自己平常也蛮喜欢去欣赏很多的艺术展览啊、作品啊。那事实上这个一个能够带着所有的市民往前进哦，更有文化素养的一个城市，其实它有更多这样子更棒的空间可以给很多的市民朋友去假日休闲的时候可以去参观哦。其实这就是把艺术放在生活里面啊。好，那今天我们邀请到了王俊杰馆长来跟我们分享北美馆，尤其是明天开始可以微解封哦，大家要到北美馆去看展览的话可以这个上网去预约。那也希望下次有机会好，这个可以在现场节目访问到馆长，那到时候馆长就可以跟我们分享很多他自己在这个担任馆长期间还有包括他的创作。那你现在还能够做自己的创作吗？没有时间了。比较少，但是因为我担任馆长，所以我可能也会策划几个大型的研究的展览。哦，太棒了，很期待哈。好，非常谢谢北美馆的馆长王俊杰馆长，谢谢，期待下次相见哦，谢谢。好，拜拜。谢谢，再见，拜拜。拜拜，谢谢。好的，我们访问到的是台北市立美术馆的新任馆长王俊杰馆长，他来跟我们分享在北美馆现在正在展出的一些这个大家非常瞩目的一些展览。好，非常谢谢馆长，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再回到节目当中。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好，10:51，刚刚我们连线的是北美馆的新任馆长王俊杰馆长，二月上任之后呢，在这个刚好因应到疫情期间哦，这个休馆，不过美术馆的业务哦，每天都非常的繁忙哈。那我们也很期待这个新任的馆长，因为他自己是做这个新媒体的，在北艺大担任系主任哦，所以我想他自己也是艺术家，也是策展人哦，可以带来给北美馆很多不同的气象，也很期待。好，那在其他的疫情相关的讯息部分，好，明天开始要微解封，好，那很多的民众哦，可能都是居家上班，要改成就是回到办公室去上班，好，那也有些就是还要在观望，可能到7月底26号之后，如果降到二级的话，再回到办公室去上班，好，不过不论是在何时何地，我想大家做的防疫都还是要确实哦，千万不要掉以轻心。那尤其是现在大家在打疫苗，在等疫苗的期间。昨天的最新消息是郭台铭董事长他凌晨1点多在脸书上面也发表了说终于可以好好的睡一觉了，就是BNT 好，我们要这个透过鸿海还有这个台积电
要买 BNT， 那现在看来有蛮大的进展啊、那如果如期很顺利的话，应该是十月，好、十月，大家可以有 BNT 可以来施打。那因为现在 AZ 莫德纳，好、AZ 莫德纳，都在这个就是大家在施打的这个期间哈，像50岁以上的朋友，如果是7月16号之后开始可以，就是你预约到的话，按照顺序的话，打的可能是 AZ 哦。那我就是今天报纸上面来看的话哈，好，那他这个勾选的时候，他好像是说你是要打哪一个品牌的哈，你可以勾选。好，那反正届时到时候不同品牌的疫苗大家可以考量，可以选择，那当然对民众是最好的。不过因为现在变种病毒都还在全世界肆虐哦，所以不能掉以轻心哈、这个大家还是防疫要做好做满啊。那在这个微解封的期间，明天开始哦，很多的因为又暑假嘛，可能很多的游乐场啊，很多的林道啦，很多的这个游乐园开始会有这个涌入人潮哈、那虽然说是降载管制哦，不过还是两个月没有见到这么多人的情况之下，大家防疫还是要做好做满啊，这个为了自己的健康哈、也保护别人的健康哈、这个是最基本的哈、在疫情期间，尤其是在施打疫苗现在还不到这个两成的情况之下啊、这个我们其实还距离五层六层还有一段路哦，所以大家继续的共体时间哈，希望大家每天都平安健康。那当然如果说你现在要开始有一些微解封的动作的话哦，很多地方都是可以做预约的哈、所以大家要安排一下哈、做好预约，然后不要群聚哈、时间到了该你去哈、你就这个去，但是尽量避免群聚的这个危机。好好祝福大家了，我们持续锁定聪明运小玉的 PUB 抢先报，我们明天再见喽。